以后吃鸡啊，再也不怕把灶台剁得到处都是鸡骨血水了。这是我城里儿媳妇买回来的一把德国精工鸡骨剪，想剪啥就剪啥。今天用它来挑战剪这只300多天的老母鸡。像这种老鸡啊，普通剪刀根本不行，但用这款德国精工鸡骨剪，干脆利落，一剪2段，一整只鸡几下就拆分开了。每次用刀剁，瞄不准不说，还溅得到处都是。有了这把鸡骨剪，就方便多了。剪片采用进口加厚 420G2 不锈钢材，不易生锈，不用磨，剪完直接清洗，也不会生锈卡顿。刀背还能用来刮鱼鳞，方便省事又好用。家里备菜要花很多时间的，带一个总能用得上。有需要的朋友下方小黄车带把回去试试。